后一定还会再来的。一翔，你别离开我，我真的好怕，好怕。一翔，别留我一个人，我真的很害怕。你别讲，放桐。一翔，喂，放桐，我需要你，你别走，你不要这样。一翔，我真的需要。放桐，放桐，一翔，甜心，你们不是兄妹吗？怎么可以？甜心，你听我说，不是你想的那个样子。不要说了。甜心，一翔，你不要走，一翔，别拦着我，一翔。我戏都演到这个份上了，甜心，你也该认命了吧？你们俩想和好，恐怕是再没可能了。甜心。不要命了，找死啊！不好意思。已经没事了。你知不知道刚才那样很危险？哎呀，甜心，你听我说，刚才你看到的那些其实是个误会。我承认我跟方彤曾经在一起过，但我们早就分手了。她现在只是我爸妈的干女儿，除了这层关系之外，我跟她没有其他任何关系。你知道吗？为了你，我天天借酒浇愁，连公司都无心经营了，我怎么可能有心情去想别的女人呢？甜心，你相信我，我一直都爱着你，我也知道你还爱着我，我的心里只有你一个人，你相信我。我该走了。甜心，怎么可能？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不可能的，不可能！我要阻止他们。现在你插翅也难飞了，我看你这下还能往哪儿跑？梁飞，我求你放了我吧，只要你能放了我，你要什么我都可以答应你。你想得美，当初是不是你主动来找的我？你还记不记得当时啊？你说你对我一见钟情，抛弃你的男朋友，你说你爱我爱得死去活来，现在怎么样？啊？感情有的时候就是这样，谁也说不准。缘分尽了就是尽了，我们该散就散了吧。啊？你说什么？你说的好听啊！什么缘分尽了？我看你是玩腻了我，你觉得我没有利用价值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说什么？我根本就没听懂。你少给我装糊涂！过来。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是谁呀？我是地产王，我是身价数亿的地产王。你知道我有足够的钱，我有很多的钱可以给你挥霍，对不对？不是。我你跟了我之后，我变成什么样子了？啊？我什么都没了。你看到我没有利用价值了？你现在就要逃是不是？啊？你看这是什么？怎么还没有离婚？只要没离婚，不要，我们两个就还是夫妻，你还想走啊？我看你怎么走得掉。
杀了我，只要你跟我离婚，我什么都可以答应你。跟我离婚吧，我求求你。这是不可能的。嗯。甜心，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哎，你别再喝那么多了啊！哎呀，今天让我喝再多的酒都不嫌多，因为有你在我的身边，今天的我要大大的庆祝一番。来，再干一杯！干杯！耶！甜心，你不在我身边的这段日子，我真的过得好苦哦。我每天都像世界末日一样，这辈子从来没有这么强烈的想要跟一个人在一起的感觉。你答应我好吗？你不要再反悔了，不要再折磨我了。因为我真的不能失去你啊。可是啊，不要再可是了，就这样决定了。嗯嗯，你看，你知道夜空里面最亮的那颗星叫什么吗？应该是北极星吧。哦，这么厉害啊。嗯，那你知道北极星代表什么意思吗？不知道啊。代表永恒。我相信我们的爱情会像北极星一样永恒的。就算全世界的人都反对我们在一起，我都不会放弃你。只要你也不愿意松开我的手，陪我坚持下去，我相信我们一定可以突破所有的困难，取得认同的。啊，我相信你，北极星作证，我再也不会离开你了。太好了，甜心说她不会离开我了。我们要永远在一起，永远相爱，我们一定会幸福的。甜心，我们今天这么开心，我们再喝，一定要喝到痛快为止。你路都走不稳了，还喝什么喝啊？喝。哎，你不要再喝了。嗯，不要再喝了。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你喝醉了，钥匙给我，我送你回去。钥匙。嗯。嗯，钥匙。嗯。嗨，嗯，一香，一香，一香，嗯，啊，嗯。